各位朋友大家好，上角最近上传一位70多岁老人家呢，佢周身都觉得嗰度唔舒服啊，啲行动又唔方便啊，几声咳又瞓得唔好，又时时夜尿，咁佢呢就饮呢个茯苓粉开呢个嘅水或者系饮品，一日两次，每次一茶匙咧。咁9个星期之后，佢已经冇晒夜尿，各样都有大大改善。咁所以好多人都有兴趣。其实呢位朋友咧，佢系特别湿重啊，佢睇咗3个嘅中医都话佢系风湿得严重。咁佢饮咗啲中药都无效，佢先至唔理啦，试下呢个嘅茯苓粉啦。咁点知咧，佢嘅效果咁显著。但是他的个案是比较特别，他是风湿得很紧要，湿气很重，所以这个茯苓或者茯苓可以帮他去湿，就得到这么好效果。很多朋友问，如果我又是这样周身痛，颈又痛，膝头又痛，痛到落脚，那可不可以这样食法呢？其实如果你是这么多的问题都痛的话，最好你去照一下 X 光，你是否会有磨损了你的关节啊，或者是有骨刺啊。如果是这样的问题，单是服这个茯苓是帮助不大的，它是去湿的主要效果。不过你试一下当它一个保健品都无妨的，最好就是医生到跟进，找出你这个的周身痛的病因，如果是风湿所致的，那这个可以帮得到你多一点。那很多人就问我，他说为什么有时有茯苓，有时有茯苓，还有些叫做茯神，又有些叫土茯苓，究竟怎么分呢？今天跟大家略略讲一下啦。其实这个的我惯了叫茯苓，其实就是茯苓呢，是有野生和这个培植的。野生方面呢，它多数都是在黄河以南的部分那里，那它有不同的地区又有不同的名字。如果在云南呢，它就叫茯苓，这个就是我常常讲的茯苓了。那如果它是在安徽出产，那就叫做安苓，在福建呢就叫茯苓的。所以名字不同，但是都是那样物质的。它这个是属于一种叫多孔科的真菌植物来的，它是性味甘平归心脾肾三经，它的功能是利水渗湿健脾和中宁心安神，多数是用水肿啊、尿少啊，或者是晕啊、脾虚啊，这些症状，或者吃得少又大便不成形呢，是心脾两虚，令到你心神不安，心悸失眠，在这方面有帮助。多数都加一些药去配搭去煲这个汤水的。那它的形状呢，就有一粒粒、一片片，或者一卷起好像个蛋卷那样，亦有打成这个粉状的，你看图片就看到的了。那至于茯神又是什么来的呢？其实都是同一植物，不过它是最中心那里有个根的，所以它们叫做茯神木，有些叫做。它的样子就是你看到的图，就是四四方方一块的。它的性味和这个茯苓是一样，不过因为部分不同，它们的功效也有少许的差别。这个茯苓就入脾肾这个方面功效多一点，而茯神呢，有时我们叫做有心茯神呢，因为它中间有个心在这里的，这个多数是用个心的方面的多些，有宁心安神的功效，多数是个心神不安啊、健忘、惊悸、失眠这些症状。但是用量呢不得多，6至9克就好的了。而茯神亦有利这个小便的作用，不过个功效不像这个茯苓那么好。咁另外一个呢就叫土茯苓，好多人都会混淆嘅。其实呢个土茯苓系唔同嘅植物嚟嘅，茯苓、茯神系同一植物，不过唔同部分。而土茯苓呢系一种叫做百合科嘅植物，咁佢嘅性味系甘平、归肝同胃经嘅，系清热解毒、除湿、通利关节，有这个功效，多数是用在皮肤、或者关节问题上的。所以大家了解了之后呢，你就明白什么有时又叫茯苓，有时叫
復靈呢，有點解又有復神呢？咁你了解就知道容易去利用佢嚟配搭啦。多謝你哋嘅收聽。